弟兄姐妹，大家好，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个关于这个台风 Milton 我的一些见证。这个如果你没有经历过台风，可能你不能够体会到这个但如果你是经历过任何坏的天气，还有龙卷风、台风等等恶劣的自然环境，那么你可能会有所体会。如果你经历过这个对天气掌权，就是用基督徒的权柄命令这个天气改变，如果你有这方面的经历，可能你更能够感同身受。我跟大家分享这个，就是为了让大家有机会去操练，不要放过任何一个机会去操练你对天气掌权的这个基督徒的权柄啊。我最近呢开了一个英文频道啊，英文频道里面就是说，耶稣基督，耶稣基督对天气掌权，他命令暴风停止啊，然后他说我所做的事情你们也要做，并且要做比这更大的事情。一下找不到我之前可以找到，等一下啊，就这个我刚做的一个节目啊，呃，我这2天真是感到非常震撼啊。如果你自己不去做呢，你就感觉不到。你作为一个旁观者，那是不一样的。就比如说，赶鬼啊，就比如说这个赶鬼一并赶鬼，特别是赶鬼这个经历，那些做的人跟那些旁观者是完全不同的啊。你如果从来没有赶过鬼，你就去评头论足，你就会发现很多很多别人很多的问题啊。然后呢，一并也是这样子啊，你就会说，哎呀，这个你为什么没有做好？那个为什么没有做好？因为你去说是很容易的啊，但是做又是另外一回事。只有真正去做的人，你才能够不断的提高，才能够信心和能力都成长啊。所以这个命令天气，就命令这个暴风雨停止，或者对天气掌权也是一样的道理。那有人就对我说：“哎呀，如果你命令天气，如果你命令这个飓风停止，但是还是有洪水，那你怎么说？”我说：“首先我不对洪水负责，首先那个洪水不是我造成的，对不对？其次，只有我做的人知道，这个真的是不是真的产生作用了？因为我不是第一次命令暴风停止啊。”而且这个暴风不是在我的区域啊，只要是我的区域的每次来的，我只要说你停止，它就会马上停止或者减弱啊。我已经试过无数次了，大概有几十次了啊。我不记得有任何一次不是普通的天气，是暴风，是破坏性的天气，是电闪雷鸣、狂风大作那种天气。我不记得有一次我说了没有停止的，每一次都停止。自从我开始操练以后啊，但是对于飓风呢，对于那个台风呢，我是从去年开始操练的啊。去年那个台风好像叫 Adelia，它没有降级，但是在我这里的影响很小。我当时也没有这个知识，就是我不知道应该怎么样去命令暴风停止啊，我也不知道在什么时候做。我就是当时看到狂风大作，我就命令它停止，然后我们这块马上就安静了啊。其他地方我不知道，其他地方应该是没有太大的影响。这一次呢，我祷告了2次，一个是 Hurricane Helene，我没有提前祷告啊，因为我不知道需要提前祷告，我也不知道后来到了北卡，突然之间又升级了。我就是在他到我们这里的时候，就经过我们这里的时候，虽然我们这里不是那个暴风眼，不是暴风的中心，它是侧面。当我看到狂风大作的时候，我就命令它停止，然后我们这里马上又消停了啊，我就以为就这个暴风就降级了，但是后来呢，我发现它对那个暴风中心的影响力呢，没有预计的大，但是还是造成了一些破坏啊，还是死了大概200个人。但是到了北卡又死了几千个人啊！又有人说这个暴风是被人操控的，所以到了北卡又突然间升级了，因为北卡有很多矿产啊，就有人想挖那个矿，但是那些个钉子户不愿意，就像是我们美版拆迁啊，美版拆迁，钉子户不愿意卖房给他们挖矿，
据说是锂电池的矿啊，所以呢就被操控天气毁了房子，然后就房子毁了以后，就有大量的人来要求他们卖房啊。有可能因为这个科技据说在几十年前在越战的时候就有了，就控制天气的那个技术科技啊。启示录12章里面提到这个敌基督啊，这个背后那个龙啊，它会制造这个洪水来淹没，企图要淹没逃离城市的基督徒啊。但是后来地开了口，把那些水给收进去了。就这个科技很可能是存在的，我相信是存在的。因为比尔盖茨啊，他曾经新闻上说比尔盖茨他有科技，他掌握了那个专利，可以控制预防飓风的啊。政府也早就知道怎么预防飓风，但是他没有用这个，是有目的的啊。这有人这么说，阴谋论嘛。但是不管它是被人操控的，还是不是天然的飓风，它背后都有可能有属灵的魔鬼的势力。因为主耶稣在马可福音4章39到40节，他就命令暴风停止，而且他主耶稣从来没有命令普通的雨和风停止，他只是命令那种破坏性的暴风停止，就说明很有可能这个暴风背后是有魔鬼的势力，要不然他就不会用这个责备啊，没有用责备这个字啊。他对疾病也用过责备这个字，对暴风也用过责备这个字，说明这东西不是出于神的啊，就破坏性的暴风有可能有这个可能。所以当时 Hurricane Helene 的时候呢 ，Hurricane Helene 的时候，我就没有再提前祷告，我也没有加强性的祷告，也没有天堂法庭祷告，我就是当时影响我的时候，我就在我们这块地方命令他停止，所以我们这块没有什么伤害啊，所以我们这块地方就在迈阿密区域的，我们这块地方很多年了都没有任何的大面积的破坏，暴风就是破坏性的暴风啊，就或者台风。每一次有什么大暴风在我们这里突然之间电闪雷鸣了，我就会命令他停止，然后他马上就会消停了。我小孩都知道的啊，小孩经常会说啊，妈妈又闪电了，哎又暴风了，你要祷告，然后我就祷告他就会停止啊，因为我操练了很多次。然后我看到北卡遭了这么大的灾，第二次这个 Milton 来的时候，我就提前祷告了啊，这次我就提前祷告了，我提前祷告了，我命令他消退啊，我捆绑他背后的鬼啊，我释放圣灵的烈火，焚烧他背后的鬼。如果他不降级，我就焚烧你啊！我就这么祷告的。然后我到天堂法庭去祷告，替佛州人认罪啊，求主耶稣，求上帝除去魔鬼对我们佛州一切的合法依据，攻击我们的合法依据啊。就代求，为佛州的人代求，因为这个是天堂法庭的一个高级别的祷告，你要为整个这个区域的人代求。比如说汶川地震，你要为他们祷告，你就要替他们认罪，就是为汶川地区的人认罪，因为他们拜偶像啊，求主赦免他们，求主给他们机会悔改等等，你要这么为他们祷告。当然你这么祷告不是说一定会带来一个结果，说神就不惩罚他们了啊，但是你至少你保全自己，就是你这么祷告有可能会有利于他们，但是不是保证有利于他们，因为神惩罚人都是看他自己的罪恶，有可能神会减轻他的这个就这些人的刑罚，但是最关键的是你会得到保全啊。所以当你这么祷告的时候，你首先你自己会得到保全啊。所以我就替这个佛州的人啊，我就替佛州的人认罪悔改啊，求主除去攻击我们佛州的合法依据。然后呢，我就捆绑他背后邪恶的势力啊，命令这个邪恶的势力离开啊。所以我就说我让你瘫痪，我命令你瘫痪啊，我命令你瘫痪，我捆绑这个背后的灵，让这个背后的灵瘫痪，我命令你消散，我命令你减退，我命令你消散，我命令你降级啊。这么祷告啊，祷告了几次，包括天堂法庭祷告，提前祷告2天啊。然后呢，这个飓风呢，这个台风就在登陆前的2个小时还是5级的啊。5级是什么程度呢？5级就能够把你的房顶都掀掉啊。如果你的房子是比较老的，不是那种很牢固，不是那种特别防台风的那种房子，你的房顶可能会被掀掉啊！你看到 Hurricane Helene 的那个暴风，它那个洪水把整个房子都冲走啊！但是那个5级的暴风是可以杀人的，是可以把这个
这个房顶给掀开的，是把你整个房子都可以破坏的那种程度啊。所以这个 Hurricane Milton 有100万人，可能不止100万人啊，有100万人撤离啊，撤离城市，充满惊恐的撤离城市，而且他们撤离以后，很可能回来以后，他们的房子都没了啊。所以从 Hurricane 5级降到3级是什么概念呢？这次降到3级，一共死了几个人？可能连10个人都不到，一共死了几个人？你看 Hurricane 4级，4级的台风在北卡死了大概有几百还是几千，我不知道，反正死了很多人啊。在这个福州好像就死了几百人，但北卡好像死了更多人啊。如果是5级，可能会死上万人都有可能啊。5级台风几千到上万人都有可能啊。所以如果你祷告，就这么祷告啊。Hurricane 这个台风从5级降到3级，这就意味着你减少了啊，就这个过程中减少了几千甚至几万人伤亡啊，减少了几十亿的美元的损失啊。所以这个让我是感到非常震惊的，你知道吗？因为很多人都感到惊讶。我看到有些视频下面有些人回答啊，说：“哎呀，这个暴风为什么看上去 nothing， 就是看上去什么都没有啊，什么都不是。停电的用户只有1/3的人停电啊！你如果经过台风，你就知道我是在台风的福州，我知道什么概念。如果不停电，那就是什么事儿都没有啊；如果停电，那就是到了一个层次了啊，到了一个就严重到一个程度了。如果除了停电还有房屋的损失，那就是更严重到一个程度了。如果又有淹水，又有房屋的损失，又有停电，那就是另外一个级别的，你知道吧？所以他们这次3级的暴风没有大面积停电，只有1/3的人停电，2/3的人都没有停电啊，死的人数不到10个人，那跟上一次那是多大的差别啊！我提前祷告两天，还有其他的弟兄姐妹，包括 Katie Souza， 他也组织大家祷告，大家一起祷告啊！我不能说都是因为我祷告，其他弟兄姐妹有祷告，但是我因为有这个经验，就是我一命令这个暴风就停，一命令这个暴风就停，我有这个经验，所以我可以说我的影响力也是有的啊！我可以记一功劳，就是不是说记一功劳，是说我尽了我的本分啊！我就这么祷告了。你如果想要说这个台风对你没有影响力，那么你就要代祷啊。虽然这个台风没有直接攻击我们这块地方，但是我因为为别人代祷，为整个福州的人代祷，特别是去天堂法庭祷告，拯救了很多人的生命，挽回了几十亿美元的损失。所以我就今天台风过后的今天，我的家庭就发生了巨大的变化。你要看到这个，你要有属灵的敏感度啊！这神给我的赏赐，我孩子他爸今天跟我悔改了啊！而且当然我不是马上就相信他所做的一切，但是今天他跟我的悔改这是完全不一样的。首先他看到了我的神迹，就是我所做的这些事情啊。他说这个的确是反常的，他说100多万人撤离，然后5级的台风就变成3级了，这个的确是不太正常。而且我住的这个地方啊，这个区域迈阿密区域其实也是很容易被台风影响的，但是我们这么多年来都是平平静静的啊。我来佛州7年，只有第2年有过一次巨大的就停电，还有这个我们要把这个防台风的那个门板都装起来，才能够躲过台风，而且晚上睡觉都睡不着，因为那个声音太大了。你知道吗？那个台风到一定程度，声音非常大。我在三亚的时候也经历过一个台风，那个台风是什么级别？就是5级的级别，可能还不是5级，可能是4级，我不知道。我住在海边的，严重到什么程度？那个玻璃都被吹弯了啊！那个玻璃，我们那个窗户玻璃。它居然能够把它吹到那个缝都露出来，然后那个水从缝里灌进来啊！那个玻璃被它吹弯了，然后我的房间里都是水啊！然后我们全部停电，整个岛都停电了啊！许多村庄都淹没了。我见过这样的台风啊，我见过啊，所以我知道是什么概念。我坐在电梯里面，突然停电啊，就卡在那个电梯里了啊！而且停电以后你都不能冲厕所啊。就只能吃一点食堂剩下的残羹冷炙啊，根本连过个马路，就10米的马路，你要过半个小时才能跨过去，而且严重的时候你根本不能出去啊。所以我知道台风是什么概念。我来了以后经历过一次，哇，那个声音好大，因为我在三亚已经经历过了，所以我知道台风就这样来的时候非常响，那个风非常大，刮的那个这个根本响声让你睡不着觉。
但是我这一次 Hurricane Milton 和 Helene 你知道吗？我每次祷告都是云淡风轻，就有一点微风小雨啊，就感觉什么都没有。我在那个油管上看到我们这一个区域的人发言，他说我们这里什么都没感觉啊，我们这里离那个 Key West 还挺近的 ，Key West 的风都非常大，我们这里都没什么动静啊，因为我已经几十次操练了，我只要说住了吧，静了吧，I command you to calm down 啊，I paralyze you, I command you to calm down in Jesus' name， 它就会马上就会停了啊。我不会命令小雨啊，小风小雨我不会做这个事，因为主耶稣没有这么做。小风小雨都是滋润大地的啊，我从来不命令小风小雨，我只会对那种破坏性的暴风、暴雨、雷电发生命令啊。我甚至命令说 I command you don't strike our cable, light cable 啊，我就是命令他不要那个雷电不要击我们这个电线杆啊，不要击我们电线杆啊！我这么祷告以后，我们就没有停电，没有停过一次电啊！就每次要是有什么电闪雷鸣，我只要这么祷告，根本就不会有停电。我们那个停电如果有的话，就是1秒钟的那种闪停啊，就是马上又来了，就1秒钟闪停有的啊，但是长期的停电没有。我这么祷告过以后，再没有过啊！而且我越是为别人带祷，我的环境就越是安全啊，这就是但以理祷告的一个果效啊。我越是为跟我不相关的人带祷，比如说这次 Milton， 我们这里不是奇迹的中心，但是我为那些 Tampa 祷告，我时刻的关注 Tampa 的情况，我就为 Tampa 为这个暴风中心的这些人祷告，结果这些人就能够很多人都免死了，很多人这个财产都被保住了，你知道吗？从5级降到3级。死的人只有10个人以内啊！我不能够保证没有人死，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人他们根本不听劝告，他们要在暴风雨的时候，在我最危险的地方去走，你能怪谁呢？对不对？你要在暴风最厉害的时候，你要出去玩，你要出去开车，你要往那个水塘里钻，那能怪谁呢？所以，如果你没有按照我那个英文的节目，我也说，我这个不是让你不要避难哦。如果政府要你去疏散，要你撤离，你就得撤离啊！你不要因为我说能够祷告，你就不撤离，对不对？除非这个圣灵感动你，让你不留下，对不对？我没有鼓励任何人说不要撤离，对不对？但是那些没有撤离的人，很多人就是在公寓里面看着电视，享受着他们的电。就这么度过了这个台风的时光，因为有基督徒为他们祷告啊，所以我今天跟大家分享就是神给了我个大赏赐啊，所以这次平安这么平安那个暴风的过程，我这里根本没有任何的感觉，就好像有一个这个火墙在围绕我，就好像天使全部都包围了我这个房子，我这个区域全部都是平安的，我这个整个 county 整个区域整个小城都是被保护的啊。因为这里有个代祷的人啊，这里有一个为别人代祷的人，然后今天神就给我这个赏赐，让我的孩子爸有一个悔改，因为他也看到神迹了啊，他不得不否认啊，他看了很多很多次，我一命令暴风停止，马上就停了，而且这次是飓风5级的飓风，100万人撤离，这个东西没有办法否认的啊，不是一般的飓风。我就问他你来佛州多少年了？他说30年。我说你见过有100万人撤离吗？他说没有。我说新闻里报的几乎是报的好像我们整个佛罗里达的中心全部要被抽掉了，就是那种状态。他们说如果你要待在那个中心你就会死啊，就是那种状态。我说你见过这种事儿吗？他说没有。所以我说你不觉得奇怪？你觉得是正常吗？5级降到3级，在登陆前2小时突然之间就变成3级了，这是一个神迹。他也不得不承认，因为他看见过我命令暴风停止，他以前不相信，现在他是越来越相信了，特别是这次飓风以后然后呢，今天他有一个很大的悔改啊，他好像整个人都苏醒的那种感觉，而且我今天跟他说了很多末世预言啊，我跟他说了将来要发生的事情，他听得一愣一愣的，因为他最近也在研究这个穆斯林的这些伊斯兰的这些事情，他也在听那个 Brandon Biggs 的那些个预言嘛。他开始相信，开始相信了啊！他开始尊重我啊！特别是我在为别人代祷以后，神就赏赐我复兴我的家庭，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赏赐。我鼓励你啊，任何一次灾难都是你升级的机会，你要学会代祷啊！比如说上海有台风了，三亚有台风了，你不住在三亚，你不住在上海，但是你可以祷告
啊。因为我昨天祷告的地方，也就是当我这里平息下来以后，当我这里完全没有什么暴风的迹象，就是一些微风细雨啊，我现在还有一些微风细雨的时候，我还在为 Tampa 祷告，我还在为其他地方祷告，然后我就看到神迹发生啊。你想，如果有更多的人跟我一起祷告，说不定能降到2级甚至1级，对不对？所以，如果我更早的祷告，如果我提前4天祷告，可能效果更好啊。所以你要做这个操练啊，你所关心的那个地方，如果有台风了，就是一个机会，你要去学习命令天气，对天气掌权，命令它消退啊，奉主耶稣的名捆绑他背后的魔鬼，命令他消退啊。然后呢，天堂法庭替那个地方的人悔改，替那个地方的人认罪，不是说你能够借着这个祷告拯救他们的灵魂，而是说你要借着这个代祷可以让魔鬼的势力，让那个魔鬼攻击他们的合法依据暂时被搁置啊，可能会因为你的祷告不被影响，也有可能那个地方罪恶深重啊，可能是没有办法，就是说实行你的这个都是未知数，就是因为这个未知数，你的祷告才有意思嘛。如果你祷告根本就是没有未知数，都是一个结果，那你的祷告还有意思吗？上帝是一个法官来的，所以天堂法庭的祷告的结果才不是一个确定的结果。你要有一个 favorable verdict， 就是一个比较有利于你的期望的一个祷告的结果，那么你就要按照神的心意去做，你按照天堂法庭的法则去做啊，你自己过一个圣洁的生活。那么你活在你的使命中，你关心神的国、神的义，那么你的祷告就会越有效啊。你如果是平时就是犯罪的人，你平时谁都不关心，你突然之间你就开始操练这个，可能不是马上就能看到一个理想的结果，但是你朝着这个方向走。你越是操练，你越是能够经历神迹啊！我不是第一个人，我还有很多其他，我看很多书，他们那个分享的见证，其他弟兄姐妹都有这样的见证，还有我的频道的听众，他们也有这样的见证，就是他们命令天气这个暴风雨停止这样的见证，他们是有的，而且是有2-3个的啊，有3个人跟我讲这样的见证，就是他们命令暴风雨停止，然后暴风雨就停止了啊。所以你们要去操练，不管是龙卷风、暴风雨，还是其他的雾霾等等，你都可以去操练。不要因为失败而退缩，不要因为失败而停止。有的时候是因为我们方法不对，比如说你对那些小雨、小风去命令他们停止是没有用的啊，因为这些是上帝来的和风细雨，你就不要去庸人自扰了，就是不要去干涉那些和风细雨，那是对大地、对农作物都是有益处的啊。大地需要和风细雨，所以我们不要对和风细雨发出命令。但如果你有时候在路上跑步，突然间下雨了，这个时候你不能命令他，但是你可以祷告啊。我有时候就是在路上跑步，或者去接孩子，或者是一些情况，就是我走路的情况啊，我就碰到这个，或者骑自行车，或者是电瓶车，突然之间就开始下雨了。那么你这时候要赶着回去，但它又不是破坏性的大雨啊，你祷告了也没用。